过他横扫的镰刀，莎士比亚英雄诗时把头低。凤凰落架不如鸡，莎士比亚任何一种兴趣都包含着天性中有心。莎士比亚有力的理由造成有力的行动，莎士比亚不太热烈的爱情才会维持久远。莎士比亚抛弃时间的人，时间抛弃他。莎士比亚在紧张的行动中间，言语不过是一口冷气。莎士比亚良心无非是懦夫们所用的一个名词，他们害怕强有力者借它来做搪塞。莎士比亚洪水可以从涓滴的细流中发生，莎士比亚爱情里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，那就不是真的爱情。莎士比亚淳朴和忠诚所呈现的领悟总是可取的。莎士比亚有德必有勇，正直的人绝不胆怯。莎士比亚情为无价宝，甚为护身术。莎士比亚有德必有勇，正直的人绝不胆怯。莎士比亚为剑往往是非野心的阶梯，凭借着他一步步爬上了高处。当他一旦登上了最高的一级之后，他便不再回顾那梯子，他的眼光才夺目仰望云霄，瞧不起他从前所视为凭借的低下的阶梯。莎士比亚最理想的境地既不可达，人往往不知退而求其次。莎士比亚和狐狸打交道，你必须比他更有心。莎士比亚生平富足的盛世突然养成一批懦夫，困苦永远是坚强之母。莎士比亚强有力的理由产生强有力的行动。莎士比亚熄灭吧，熄灭吧，瞬间的灯火。人生只不过是行走着的影子。莎士比亚要是在我们的生命之中，理智和情欲不能保持平衡，我们血肉的邪心就会引导我们到一个荒唐的结局。可是我们有的是理智，可以冲淡我们汹涌的热情肉体的刺激和奔放的淫欲。莎士比亚虽然全是一头不直的熊，可是金子可以拉着他的鼻子走。莎士比亚好酒无需招牌，莎士比亚有很多良友，胜于有很多财富。莎士比亚无数人世的变化孕育在时间的胚胎里。莎士比亚老实人从来不吃亏，莎士比亚为的之前是请求，记得之后是命令。莎士比亚爱情的野心使人备受痛苦。莎士比亚酒池上得来的朋友，等到酒尽樽空，转眼成为路人。一片冬天的乌云刚刚出现，这二飞虫们早就躲得不知去向了。莎士比亚不管饕餮的时间怎样吞噬这一切，我们要在这一息尚存的时候，努力博取我们的声誉，使时间的镰刀不能伤害我们。
莎士比亚不良的习惯会随时阻碍你走向成名或利和享乐的路上去。莎士比亚傻瓜的迟钝是才子的磨刀石。莎士比亚我们一个指头痛疼的时候，全身都会觉得难受。莎士比亚善恶的区别在于行为的本身，不在于地位的有无。莎士比亚金钱是个好兵士，有了它就可以使人勇气百倍。莎士比亚愚人的蠢事算不得稀奇，聪明人的蠢事才叫人笑痛肚皮，因为他用全副的本领证明了自己的愚笨。莎士比亚诡计需要伪装，真理喜欢阳光。莎士比亚爱比杀人重罪更难隐藏。爱情的黑夜有中午的阳光。莎士比亚爱你自己要爱在最后，真爱那些恨你的人。诚实比起腐败会给你赢得略多的好处。在你的右手里永远举着温顺的和平之，免得嫉妒之徒说闲话。做人要公正，不要怕。你所要达到的一切目的，应该是你的国家、上帝和真理所要达到的目的。莎士比亚谣言会把人们所恐惧的敌方军力增加1倍，正向回声会把一句话化成2句话一样。莎士比亚轻浮和虚荣是一个不知足的贪食者，他在吞噬